哎，你食足久的，你是土地婆的哦。你是拢袂大汉了啦，你哪？那有袂大汉，我只大汉的啊，啊，你啥来呢？本来就安尼，哎呦，啊，恁兜唔拢安尼？无干那我安尼。哎呦，夭寿咧，哪只恐怖？咱过来叫做吼，迄个啊，做俗语讲了好，你讲好唔好？预备起，小义讲了好，不是啊，你喺比啊？啊，我莫去招你啊，你看对一台咧招啊？小义讲了好。我跟你讲啊，即摆有司机足歹的啦！来，阮这搭，阮这搭，无啦，来交管一下啦。司机歹吼，咱应该开发一个新的物件嘛。新的物件哦，有趣味，咱开会买啊，对无？安尼哦，啊，我这钱的是哪开发啊？我跟你讲啦，治水饺，创你啊！哦，啥物拢钱。今日就应该是钱收收的啦。收钱？对啊，我这人哦，啊无咧，我看因今日吼，大家拢有咧趁钱啦。哦，我讲你今日咯，落甲因钱拢收收的啦。啊哇，啊，毋过遐济大我会惊的。免惊啦，我跟你讲，你来像我共款啦。你若面手较歹，伊会惊你啊啦。来，面手较歹，面手较歹，嘿，钱摕出来。啊，伊是无够歹啦，哦，较大声的啦。钱甲恁爸摕出来。哎呦，啊，你试一个，你拢卖做表情，我看啊。卖做表情，钱甲恁爸摕出来。你较歹，啊，你用这，安尼有歹吼。去收钱，吼。哎呀，若是收无钱的要安怎？啊，哪有可能收袂到啦？那收袂到，你就叫因吼卖田啦，卖厝啦，啊某嘛袂买啦，卖拢袂买啦。我就是不管安怎，就是爱叫因甲钱摕出来啦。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我知影啦。吼，好，我去教你试试，教你。你遐等我。好啦，好，来啦，看卖啊！吼，哎，看麦啊，大家哦，来，哦，哎呦，头家娘你来啊！哎，我来啊啦！我甲你讲啦，今日吼，嘿我要来收钱啦。哎呦，妈妈安尼，啊，即摆就司机歹歹，阮遮有趁无啥物钱对无？你即摆就来甲我收钱。他无啥物钱，哎，这样都是人安尼。好啦，来，我客啊！啦，啊，凊彩摕哈。好啦，啊，遮啦，先互你啦吼。好啦，你无用啦好啦。吼。哎呦，心里可袂歹哟。歹势，我来讲，新的产品，通车啊，产的虫，听无啦？产破虫，啊，他们呐，伊个外公做这个，啊，这袂歹啊，你心里嘛袂歹嘛吼。外公生意无好，到要死啊！你话无人嘛，对无？你知影就好，来真体啊。无啦，哎，无你听我讲吼，我最近生意无好嘛，啊无，无时间吼，小互我拖一下嘛。袂使拖啦。啊无，我物件互你食拄好无？来，你凊彩我已经食足饱诶，哎，你讲无摕钱出来，我要冰岛哦。好，卖，吼，卖冰糖。哦，好啦，来啦。啊，好啊啦，已经足水啊啦，唔免笑啊，笑甲你手机要破去啊！哎呦，什么水尔？啊，我甲你讲啦，我足怨叹，你知无？你知影怨叹什么无？怨叹啥？怨叹我哪会生一个这水啦？哎好啊，你莫无用啊，卖地动啊莫无用啊，莫无用啊！呦，你是安怎啦？哈，莫怨叹啊！我甲你讲啊，我今日来吼，就是要来收钱的啦。收钱？对啊。我都还袂答应咧，收遮急。啊，你是惊收袂到哟？你隔壁尔，你惊我会走去？我足惊，我惊你安尼走去啊！你看我这个形，敢走会紧？袂歹讲哦。走都紧的哦，100公尺走9秒了。真紧着，好啊！昨下我已经有打电话互你啊，吼，你已经甲我答应啊，吼。哦，你真正足啰嗦的呢。卖掉500三钱来啊！拄则才来一个人客，放一摆就50块，你即摆就要收转去？我要安怎？气死啊！提去啦，气死！态度较好，我甲你讲哦，吼。来放着放10届吼，一届免钱，一届免钱，来。好，我听过人碰到很坏的。你口气啊，口气啊，你口气好咋？你爱换几种方式来放的哦。来啊，放你！好，去无用啊啦，走了。啊，是有收到无啦？我即摆最需要钱，有收到有啦。你看足济交出来，哎，我若无看到啦。来啦，交出来。拢互你。哦，好。你话惊死诶！无问题。
然后啊，拖干的啦！你身体无爽快哦，哎，去看医生啊！然后啦，你到回小主哟啦，你大家会想煮啊？你到回小主哦。啥啦？是你讲是啥用哪啦？拜拜往生去啊，迄啦。够啦！啊，无是安怎咧？我讲伊无去啊呀！你拢无去？伊拢无伫遐顾大啦。安尼哦啊，我敲电话嘛敲袂通，我毋知影伊去对啊啦。安尼？啊，毋过嘿，伊头拄啊有甲我来啊，你甲我看卖来，啊。我讲来，我讲来。快点啦！安怎来？我走啊，钱我嘛带走，唔免找我，反正你嘛找袂到。把钱拢摕走，安尼阮大家伙仔钱你拢互伊摕走啊？什么？你这我连辛苦钱呢？我有去啊咧！免怎，你讲免怎，你讲来，我听你讲来。你讲一个，你讲，来你讲。我嘛毋知要安怎啦，我毋知伊去对啊啦。哎，这叫我啥物地带啊？你有看到无？我老目屎啊！我伫考啊！等你，你个大的老板仔。你来底咧看卖啊！啊，咱想一个办法啦！哎呀，啱啊，你是遮的吼，算是吼大。哎，你讲啥物人大？大指头啊啦！好，大鸡想办法啦，安尼是要哪解决的？免转啊！对啊，免怎？我想到一个方法，听讲吼，最近有一间大皮公，大屁大皮公。大皮公，哦，大皮公伊就零下，找伊斗相共。好，啊你嘛咧打你嘛好啊，咱就去找伊，就喊你摕手机是要创啥？对啊有电话哦。恁这就有所不知哦。安怎即摆的科技足进步的，你若是要坐车，安尼手机啊哈，安尼回，哎。回我哦，安尼车就直去落来啊。你若是巴肚少摇的有无？安尼手机安尼回，马上就送到你面头前。安尼哦即摆的两性面同款，同一款。这厉害，这什么？波价啦，嘿，波价，嘿，GOD 价，嘿。安尼哦，好，你等一下吼。安尼就使啊！大皮心肝加了。够啦，哎呦，哎呦，来，恁拄啊有人讲个咩乌波教嘛吼？对，看卖，哎，哇，就是安尼内底卖咯。无啦，迄有收过。我先甲你说明一下吼，阮的收费的标准即摆无共款，即摆当机较早无共款啦。乌波教，乌波倒头，吼，安尼算一套啦。哦，啊，这叫跳表算，1分钟开始计算， 10箍。无贵啊，无贵。会使啦。哎，我等者吼。啊，你通一阵姓名我。哎，反正赵凤姐，啊，你连新闻嘛使用叫哦。当然啦，太厉害哦。来，啊，毋先甲白者。真有价呢。你拢有要讲？使咱即届叫一个大鼻康神，吼。你迄个回咧，啊，你看对真姓名来，我教来，你手机啊，我看着我就知啊。哦，你会无效？哎，阮家己手机才有姓名，你手机也无姓。来大鼻康神来降价来。我是什么代志？不是啦，大皮是哦，因为最近啊，我有甲人对一个花啊卡啦，一卡花啊，哎，一卡位啊，啊，就有一个人啊，是花啊卡，一卡花啊，你讲。一卡花啊，卡花啊一卡花啊，啊，就有一个人啊，吼，钱收，啊，煞走路啦，哦，即摆爱麻烦大皮神吼找人啦。有啊，来是花啊，迄种赌气。哎，对啊。恁遮真正就害，恁遮是潘啊啦！有钱名去添油香去兑花啊啦！对啦嘿，有嘛是我的退休金啊，那个减无过啦，添你的福寿。等下你若是人甲我找着，我就随机来添油香。嘿啦，我嘛是。甲恁添香。我一尊，换一个速度较紧的啦。来，换一个碰风神。哎，这人，你要调查这件代志啊！哎，旁边这个什么人？这啦，因翁无去啊，伊就回头因爸就伊啦。因翁无去啊，对啦，所以走去的是恁人。哎，钱就是伊摕走的啦，我的钱吼嘛，互伊摕走啊，我
看迄个好骗去啊啦！对啊，甲恁人的八字摕我看卖。八字啊，那背互阮师傅看一伊下。是56年厝的，伊无遐老吧？有啦，56年厝的啦，5月初六5点6分出世的。那都啊，你几人就加入5566？迄真红呢？对啊，我穿咧。安尼算起来，恁翁犯太岁，哎呦，爱说你哦，爱说你哦。这代志非常之严重。我问你啊，伊是毋是在5月初六5点6分老头？大比赛，你哪会知啊？就简单的啊，就生日5月初六5點6分5加6 11嘛，你若8字人2字11加起来注定爱走路嘛。啊，你5月初六5點6分多4月10點就走干那背咧，对不对？就爱走路。恁翁叫什么名？伊号做王小伟。王小伟。我熟悉足缘投的啊，我捌看过伊啊。偏偏不了解，这个人，哈哈，这查甫人命中带桃花，我有影哦可。能钱款的去饲查某，哎呦，那有可能外口已经偷生囝了。本身咧，甲你开盘，你边啊咧比共拍咧，拼啥个工人？啊，你讲对咧？啊，拍谁啦？哎，乖乖，你看这个王少伟啊，好啦，我甲恁讲是啥物原因啦？安怎？啊，就我进前吼，我就投资失败啦，投资失败啦。伊投资失败啦。到底是投资还是投资？你是失败还是失败？拢失败啦，无一个成功的啦。啊，所以我才无钱，才甲你的钱款走的啦。好啦，你请教一下，你是共倒偌济？参迄个回头吼，总共就6卡嘛，一卡300块啦。嘿啦若回头卖算，安尼加起来吼，1500块啦。恁一卡300？嘿啦，哦，你嘛拜托咧，恁爸做事做遮久，做当机做遮久，头一摆捌着这种的，倒1500就还佮叫这个乌波加，再佮乌波倒头，你1500你共走路，这款啥做艰苦讲？好钱呢。你1500啊，你共走路，这款是真正。钱偌歹趁。趁你这个叫做青眉看故事。来，有第2句俗语哦，请了。上台主啊！哦，这个你5月7日5月6分走去。哦，对，5月7日5点5分走去啊。 6分啦，结婚。哎，大比成，你哪会知影呢？当然知影，你最近我大家你嘛，这2个11家做伙唔来拉婆就走，敢若飞咧。对嘛？恁翁叫什么名？伊就缘投，哎呦，我讲伤紧。阿妹啦，恁翁什么名？王小带头的，就平常多贵多。贵啊贵啊贵啊！有可能钱款我来去饲查某嘛，分偷生囝，你莫去拍背的啦。王少伟那个安尼你对啊，来，你了。听我讲啦，你免讲，我知你就是投资失败嘛，啊，你要投资讲会投资去嘛，对，你免歹运嘛，对嘛？啊，所以人伊大家就讲趁钱足艰苦的嘛，你过来，你会问我讲啊，到底是欠偌济钱？我来讲，总共加起来才1500块啦。什么？你一卡才300呢？哈，恁爸做神做遮久，头一摆办的这种的哈，一卡300块尔，你也请到这个人走1500块尔，叫做乌波价，乌波倒头。喂，你这根本就是青面拍算盘，拍破过来，来哦，拄着2句哦，来哦，来哦，青面看故事，青面拍算盘，感觉。恁这个情形，拄喺你当机伫咧讲的，讲你啊，
你用刀千五尔，啊叫这两个来，佮开遐钱，毋是加开的，吼、来，感觉第一句叫做痴迷的看故事的，请举手。如果痴迷看故事嘛，就是白看无啊，看的嘛白看。白看啊，后面迄白了工的啦对啊，后面迄就心内知知啊。哦，怕什么啊？哎呦，恁上个是有痴迷的拍算盘，伊讲心内知知，甲你我唱有，讲我的。有。老师，请超摸啦，咱什么叫过世？政府有时要通知社会，当时去领催安，当时爱有什么宣布代志，伫咧固定的所在，迄叫过世。对。毋过青梅的朋友，伊目睭看无，伊去啊嘛是爬山填海了硬工，所以青梅看过世是无彩工啦。猜刚无猜刚。啊，若青梅拍算盘，咱是要来算数，对。算数啊，算盘叠个。啊，毋过笑目伊看无啊，所以无看到遐笑目，无看到笑目就啥？未见笑。无看到笑目啊，未见笑。哦，原来是安尼哦。啊，想讲吼，这1500，讲实在，这1500要走路实在足歹势，所以人家是未见笑安尼啦。哦。哎呀，我听出来意思啊啦，就是才1500尔，啊，因若要甲我吐，至少我袂见笑。我咧袂是你连1500甲你讲怪，你袂见笑，是安尼所以哦，这答案是青梅拍算盘，未见笑，未见笑。看袂到笑啦，看袂到笑目啊，看袂到笑目啦，袂见笑。你要讲怪嘛，怪较济咧，你嘛爱15万。今仔日都学到这两句算袂歹，因为青梅什么青梅拍算盘叫做未见笑，拍破过来。